民进党总统参选人赖清德周末勤拼陆战，昨天是跑了六场活动，今天台北、嘉义、高雄三场后援会以及同乡会，就是要把握这些机会跟民众面对面陈述他的理念。因为九月份呢，他已经开始以国家希望工程为主轴，开始要提出他的政见哦。他也在六号的时候提出总体的说明，接下来会陆陆续续来抛出政见，预计是在十二号推出0到22岁投资未来世代的政见，会以托育、各阶段教育以及青年支持来一起规划。在教育方面呢，会提及对技职以及高等教育还有国际视野的支持。至于赖清德呢，也是非常重视在地青年以及地方创生，以及对年轻人返乡留乡的政见呢，也都会纳入哦。那还是认为说，台湾要走向创新社会，因此要给人才更多的支持，也就是要来投资教育，因为教育就是最重要的经济政策。